大家好，今天是2025年的8月2号啊，昨天是8.1建军节。首先在此祝全国的军人节日快乐。那么今天呢，是周末，然后正好厂里发货一台炉子，我来加个班给大家录个视频，因为好久没有录视频了。虽然我们这个台车炉啊是一个常规的炉型，但是在这个台车炉的各种各样的类型当中，也分很多种的炉门形式和台车形式，包括根据加热温度分为各种各样的作用。那么我们今天发货的这台台车炉呢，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主题，就是关于这个粉末的烧结。这台台车炉呢，它是用于粉末烧结，它是由2个装料车组成的，它是2个门，前门和后门，两边都可以装料，两边台车都可以使用。一边台车在装料的时候，一边台车在加热。那么炉子里面的台车加热完成之后开出去冷却，另外一个台车就直接进炉。这样子呢，在炉体没有冷却的情况下，这个炉子可以继续升温，这样来保证这个热效率，同时也提高了这个工件的加热效率。那么这种炉子一般在什么情况下使用呢？第一个，它的冷却不是在空气中冷却，不受控制，不需要控制，那么可以用这样的炉子。第二个，产量特别高。那么针对这个炉子呢，这个客户有一个特殊的要求，就是这个炉门啊是手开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考虑到一个密封的问题，他需要用手轮把这个门给压紧。我们这台炉子呢，还有另外一个特点，它是用于这个粉末烧结。那么在烧结过程中呢，它会有这个可燃物的释放，那么我们就需要通入这个空气来对这个可燃物进行一个化合反应，就是氧化反应。那么它在这个车子的这个前端啊，现在已经封闭起来了，看不见。在车子的前端是安装了一个小型的风机，那么在这个台车面上是有通入一个小的通风口。这台设备呢，是我们的台车炉的另外一种形式，就是叫做双台车炉。刚才我给大家已经介绍了双台车炉。双台车炉呢，就是可以提高生产效率，然后呢，可以快速的装料、卸料、冷却，来完成这个效率提高的目的。好，现在就是简单的介绍。